哥来见纣啊，这林冲可了不起啊，在《封神演义》这套书有12上篇，就包括他在内，什么广成子、太乙真人、慈航道人、渡月真人，等等等等，一共12，就是他修行得道几千年了，法术高深呐、啊，这挂宝剑呐，愚公子告辞。纣王当然不了解情况了，刚到圣仙宫的宫门前，有一宫女惊慌向他报告：“陛下，大事不好了！”新娘娘不知因为什么原因，大叫一声，摔倒在地，是人事不醒啊！啊，有这等事？纣王一听都没脉了，顾不得君王的体面了，撒脚就往里跑。到了寿仙宫，三步两步到了床榻之前，一看宫女都在这围着呢，一个个面带惊慌。纣王把他们拨了开，撒起腰观看，一看咋的这样，跟往日截然不同。往日那大姐，嘿，光彩照人呢，那多活泼多可爱。再看现在这大姐，面容憔悴，发髻喷青，鼻窝发青，两腮深陷，眼窝插进去了，二目无光，跟死了相似。美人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早朝之时你还不这样，顷刻之间判若两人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怎么样？美人，你倒是说话呀！好半天，苏妲己才喘着这口气儿呢，声音微弱，赵王都把耳朵贴在嘴边才能听清。就咱们要说呢，就不能那么点小声了，因为你也听不见呢。咱把妲己这声扩大几十倍，他是这么说的：“陛下呀，遵随我到宫廷，蒙陛下宠幸，我一步登天。现在我是锦衣玉食啊，高兴不得了。我愿和陛下白头偕老，服侍陛下一辈子。”可叹我命苦啊，我命浅福薄呀，达不到目的了。十方台我听说大王退朝，我想去接您，带着人赶奔丰功楼，抬头一看挂着一口宝剑，金的妾红珠附体呀，我不明白丰功楼为什么挂口宝剑呢，因此我大叫一声，摔倒在地，人事不醒啊。到了现在，我浑身酸软，气脉不足，量寿命不长了。大王，你要好自为之，切不能放退了。哦，原来如此，你们说是怎么回事？回陛下是这么回事，苏娘娘听说您退朝了，高高兴兴领着我们去接您，走到丰功楼那儿，突然抬头看见那挂着口木宝剑，因此贵人大叫一声，人事不醒。嘿，这个云公子好来的误事，心口胡诌啊，木了口木头宝剑，把我的美人惊吓到这种程度，这还了得吗？来人，快去把那宝剑摘下来，用火焚化，烧了。谁敢不听啊？有人蹬蹄子上去，够下宝剑了，拿火给烧了。你说怪不？等你烧完了，妲己马上就坐起来了，再是那脸刷变了，头发也捋顺了，脸上也红润了，塌陷的部分也鼓起来了，福就如初啊。
周良一看心花怒放，美儿，你没事了吧？谢安然无恙。哎呀，感谢苍天呐！来来来来来，我赔你钱去观花，那宝剑叫我烧了，你不要怕，不要怕。你说这纣王就没明白，你深层想想为什么？那宝剑并且在那一挂，仙气逼人，这狐狸精就软不能，不一三天，这就变换成原形，就是狐狸，鬼死无疑。这昏君不辨真伪，把宝剑给烧了，所以打起他保住这条妖命，恢复正常之后，比以前更可爱，天天在纣王的怀里头撒娇，把这昏君给迷惑了，不知道是东西南北。打这一天开始，变本加厉，更不理朝政，不管。单说云公子留在京城没走，听说三天立见功效，后来掐指一算，不好，事情出了变化，无道的昏君纣王没有采纳我的意见，把这妖区区的宝剑给烧了，这是怎么？有些二次去见纣王，但又一想，不可，不可呀！此乃天意，这老天都定下来了，就凭我能扭转不了吗？看来商周的天下完了，这纣王也不会长久了，算了。回宫吧，脚下祥云可走了，云公子也不管了，神仙也没法管。可他走了，转过来到第二天，司天监杜太师叫杜元显呐，这老头子有点半仙之体，管司天监。司天监职权是干什么呢？看吉凶的，看日月星辰的，古代就有。哪天合适出兵，哪天应当不打仗，哪天主吉，哪天主凶，就管这个。三千多年前的人更迷信，所以专门设立这么官。杜太师杜元显也是托孤的老臣，精通天术，最近他就发现这个罗盘转动不正常，晚上登了高台观天象，就见宫会妖物弥漫。都太师一琢磨，前者听说来的云公子，说宫中出了妖怪，是千年的狐狸精，此话有凭有据啊。我观天象也是如此，听说纣王把宝剑给烧了，大错而特错。看来天降主凶，我不能无报。这老头子上了命劲儿，下了天台，离开府地，来找商奴。商奴是首相，见了老首相，他就把自己所见所闻讲述一遍。商奴一听，言之有理，无奈王不登宝殿，咱见不着啊，老首相。那你能不能带着我赶到内宫朝王拜驾？使不得，使不得呀！内宫乃禁地，外臣不得入内。这个家法多少年了，哪一个敢踏入内廷啊？那叫身犯不赦之罪。老丞相要不去，这耽搁坏了，不能再耽误了。您是丞相，有急事禀报，难道还不行吗？我也进去光跟您进去。商奴是一颗忠心的老头，一听是这么回事，好了，咱就特意来一回，带着杜太师两个人抱本进了飞屋楼，到内廷，到这将拦住了金牙骨兽。耗子是内廷，外臣不得踏入，你们想干什么？商奴这才说，我们有
情见大了，叫见就得见，不叫见也得见，烦劳通报一声。人民看老首相来了，说话有分量。好了，你们稍后片刻，我马上奏报，不知道答应还是不答应。进了寿仙宫见纣王，把这事一说，纣王脸沉下来，去商女他想干什么？这老糟糕的，又跑到内宫来缠我朕，王太爷了，这是破例。商女进来，杜元显没敢进来，咱俩在等着。商女以头处地呀，磕完头抬头一看，嚯！纣王跟妲己两个人挨着坐着，跟站在一块一样紧挨着。商女就一皱眉呀。多日不理朝政，各地奏章堆积如山，现在可了不得了，请陛下登临大宝处理朝政差事。哎，没工夫没工夫，最近我身体不好，过些日子再说吧。你就为这事来的吗？还有，听说于公子看出公会之中有妖孽，这么一口屈原的宝剑被陛下烧了，我看云公子所说不是无凭无据啊。最近杜太师杜元显夜观天象，发现公会之中也有妖孽，杜元显已随我进内宫，请陛下传宣，问个明白才是。我你们吃饱了撑的，哎，哪来的妖怪信口雌黄，叫杜元显进来。杜太师进来，突兀的老臣一头土地，臣礼参王拜驾。啊，杜太师，你跟商奴说的，你也发现宫内有妖怪，陛下圣明。所说一点不差，臣夜观天象，发现宫会上面妖气重重啊！再听于公子所说不假，启奏陛下应该驱妖赶魔才是。杜元显，我问你，你说那妖是谁？你说那魔又是谁？你给我讲说明白。不见我就问你一个妖言惑众之罪。陛下，臣也说不清楚，但肯定一点，宫中有妖怪。杜太师说的句句都是金石良言。嘿，这赵王一听是冲锤大怒，为什么呢？你看前者有个云公子说有妖怪，送了一口小宝剑，挂到风云楼，没想到爱妃妲己人事不行，几乎间性命难保，动了纣王的心肝，配了他的眼珠了。这事刚平息，这姓杜的信口雌黄，又说出这么一套词来，跟云公子所说不谋而合。这纣王就琢磨着，哎，他俩怎么说一样的话呢？光问背着朕不知道，暗地之中串通一气，他俩串通了一气了，想搅乱朝纲，这矛头都是对着我和我的爱妃来的，这还了得了？你们有这么干事的吗？所以想到这儿，可是大发雷霆了。杜元显呐，你是我朝廷的老臣了，听说你掌管天台，经验丰富，没想到你背着我不知道，暗地之中捣鬼呀！啊，你是信口雌黄，胡说八道。我觉得你。谁是妖？哪个是怪？张嘴
王宫里都有妖，闭嘴，王宫里有怪，你说谁是？你不有能耐吗？你指名道姓说一说。陛下，臣下旨也不敢信口胡言，有妖怪果然是实力，请陛下明断。别说了，索要拉出来见，杀了，让你有什么用？砍砍！商龙在旁边跪着，三朝元老一听这个，赶紧叩头，陛下不可。杜元简托孤的老臣，没有功劳，没有苦劳。如果他说的不是，算犯了失职一罪，叫他罢官，处分的都可以，也没犯掉头之罪。而且陛下也没验证他说的是对的还是不对，怎么无故杀国家之大臣呢？陛下万万不可。纣王一听也是这么回事，刚一犹豫，妲己在旁边，妲己哭了。陛下，多杀杜元显，你把我杀了得。美人，这是何意？陛下，请讲。自从我进宫不久，我就听外间说，妖怪长，妖怪短。莫非他们说我是妖怪不成吗？我就怕听这两个字儿啊！看来他们是别有用心，矛头直指哀家。陛下，我也不活了。哎呀，美人啊，没你的事儿，你不要伤心。你这一伤心呢，我就心像油盆里呀。杜元简呀，杜元简，非杀你不可！杀了！商龙保本，纣王不疑，用手指着商龙。我说老丞相啊，你是托孤的老臣，三朝元老，你进我的内宫，情有可原。杜元显是外臣，只能在外廷奏事，怎么私自闯我的进宫？都出在你身上。念你这么大的年纪了，我不加怪罪。退粮下阵，左右不对，退回去，把老头子撵出去，不允许你说话。文武百官尽在九江殿呐，请皇上升殿呐。因为国家大事，这些君主不露面，大伙就没上。三班文官，四班武将，一共有好几百号。一看，五花大绑，把杜太师推出来，一把就要砍头。商人从后面出来了，老头子止不住摇头叹息。人们围拢过来就问了：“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”杜太师身犯何病？法犯哪条？为何将他问斩？一言难尽啊！商人把经过做了简短的介绍。大伙一听，这不是昏君，听不进忠言上，无故斩杀朝廷的大臣，这国家不要完蛋吗？你看旁边人还差，旁边有一人头戴乌纱，身穿大红袍，此人名叫梅伯，官拜上大夫。梅伯这个人是八大大夫之一，为人非常耿直，见此情景大叫一声：“这还了得吗？各位啊，你我都是列班的大臣，受先帝托孤之罪，辅佐先帝。可是纣王无道，贪恋美色，不理朝政，无缘无故要杀国家的大臣，忠义。”不发遗言，岂不耻乎？意思就是说，你就看这君主随便爱怎么怎么地，你们谁也不提意见，
谁也不言语，你只要保持淡情无过，你不感觉到羞耻，这没我气急了，拉着伤云，首先我不求别的，我要面君给杜太师请神。君主正在火头上，我看暂时免了吧。不，要一免杜太师就活不成了，我活出性命不要，我也要保本求情。商无没办法了，带着他二次来到圣仙宫，跟纣王主一说，纣王的火大了，呀哈，我的内命啊，民命不入，外臣不得私自进内，何须仙人随便溜达？罪魁祸首就是商无啊，你领着这个，领着那个，他的火大了，全。叫雷伯见我，雷伯从来不进人，以头处地。陛下不可，陛下，成汤的江山已经600多年，很不忍心看的断送在君主的手里啊，应当释放杜太师，君主应当正式的升朝理事，应当把这五色赶到一边去啊。如果用臣两用五色，不比朝政江山难保了。纣王就有这套词儿，没得呀，谁教给你的？你们都串通一气了，曾经跟朕我作对，我就是不听。没得，念你多年当朝，没功劳有苦劳，朕不杀你。将你的官职一撸到底，贬为庶民，下去了，成老百姓了。说句心里词儿，草鱿鱼了。梅伯真不在乎这个，把汤都站起来了。梅伯呀，眼珠子也立起来了。昏君呐，昏君，你沉沦九泄之中。古往今来你是头脑昏君啊，眼见起一堆的江山毁在你的手里，我被贬职事小，大祸就在眼前。